香香，波哥说最近压力很大呀，所以我打算要给他解解压。我们家呀还有一堆的这个木头堆在我舅妈家里，今天呀就趁着波哥这个压力大，然后把这个木头全部给锯了。这么多木头给你解压，可以吧？啊，可以哦。听说锯木头也能解压，走吧。波哥又去街上打了个汽油回来，现在要炖一下。我炖一下。可以了，可以了，不是一半机油一半汽油吗？嗯，把这个火子装满。哎呀妈呀，好大的味道！这个汽油到哪里，机油也到哪里。哦，可以。刚刚好吧，这样吧。刚好，把它们混合一下。就这样混合啊，劲大一点嘞。倒过去以后再摇啊。嗯，这太温柔了。他肚子饿了。那个电锯它就只有这一个颜色吗？还有其他的颜色。那你为什么要买个原料色？随机发货。老爸回去做饭了，现在我一个人了，来个大的，一次性把锯掉去。你确定吗？哎，怎么起不来？你又一排一锯啊？是哦。小心点，有钉子，有可能。这又不是新木头，都是老房子拆回来的。哎，你蛮心疼我的啊！不要脸！我夸你的。说话这么不要脸，太恶心了。夸你也不行啊！这样说话太肉麻了，不符合你现在的气质。老夫老妻也要相信努力啊。你这是又没有油的节奏了吗？不是啊，我把它加点油保养。好吧，放一下，看一下，爸妈把这里收拾一下，这些木头堆好，剩下还有这么多，明天。